刚才我师傅唱这么一段，头了还说点儿，一会儿我师傅还得出台一回。出台一回，多少钱？看您花多少了。那我乐意花这笔钱。栾云平，哎，啊，大家很熟悉这位老师，不认识。发自内心的喜欢你，我先谢谢您。我这一辈子就崇拜过两位伟大的男人，谁呀？栾云平老师排名第二，那第一呢？西门庆。您这不是骂街吗？喜欢你，大家都知道栾云平老师跟高峰老师合作的居多。哎，对，今天其实高峰老师也来了。哎，刚才演了。嗯。在楼下呢，演完了，本来这个是他，嗯，刚才那节目应该是往后串，是在楼下呀，跟他女朋友说话来着，哦，说完话，按说就应该上了演出了，对，结果说着说着呢，他女朋友的老公来了，三个人在那儿探讨了一点事情，好，那就是打起来的，啊，就反正最后这场是我们两个人，对，啊，这栾老师，我这心目当中确实很敬佩人家。会的也多，那不成啊，知识也丰富。您真捧我。哎，您没事有什么业余爱好吗？我平时啊，跳个舞，打个牌呀，喝个酒啊。您说这几样我还全喜欢。你看看，喝酒喜欢吗？太喜欢了。您平常是自己一人喝呀，炒两个菜呀，弄点酒菜，每顿都得半斤八两的。看得出来了吧，这个年纪每顿都半斤八两的，离不开。那您喝酒就那么干喝吗？有酒菜啊。有酒菜是吧？有。今天我们两个喝一回。咱俩喝。咱俩喝一回怎么样？那楼下咱。我请您，楼下锅家菜。搬俩摔丸子上来。哎，怎么样？啊，我请您，但是咱不能这么干喝啊。不是，那怎么喝呀？咱这么喝透着没什么。那您说说。咱们行个酒量。好，这我会。啊，什么棒子棒子鸡呀，五十十五啊。什么击鼓传花呀，我还告诉你，连日本拳我都会。这不露脸。你说这都喝大了以后才玩这个呢，你知道吗？你咱们得来点有文化。什么有文化？咱们行这个酒令啊啊，咱们得来个有文化的，叫找节日。找节日能来吗？不明白。不明白啊啊。这么说吧，嗯，给你举个例子。您说啊，节日啊，嗯，节日就是比方说吧啊，我呀，元旦。元旦这种节日，哎，不是找节日，是找这传统的呀，还是找这现代的？刚才不说了吗？元旦，你想啊，咱们找传统节日，传统节日，对，那这元旦可不算，元旦不算，那什么算呢？比方说正月初一，就这类型的节日，哎，对，春节，正月初一，春节行吗？好，算吗？这算，这算了吧？算，咱就是依着这个传统的节日往下找，哎。找这传统的，找传统的。毕竟啊，我岁数小，嗯，看的书呢也少。您岁数比我长不少呢，我这才疏学浅，我找俩帮忙的。你人缘好，是，我知道后台都喜欢的。我这有俩师弟，随便找。好啊，你找找来，找来，找来。张鹤伦，张鹤伦。老龙哥，哎呀，你看怎么样？张鹤伦，这，周老师，您遛狗呢？啊。够忙的，您这个我就带着一块儿出来的，是吗？有日子没见着你了，找对象了。哎，啊，我找你啊，对他找你，我找你，您呢？哎，真扫兴。他找，我再找一行吗？行，随便找，我知道你人缘好。你大屁股，哎。碰上场，郑老师上了，听演专场吗？最近是吧？啊，最近挺忙的。你看看，净演专场。你看，您怎么样啊？我还行。听说您病了，我这不是找老的，找张伟。屁股，那已经我找你，嘿，啊，我找你，他叫屁，我找你干嘛呀？我找你帮忙啊。行，您这俩人啊，俩起来用一盆吧。哎，行，哎，对，行，嗯，做个游戏。什么游戏？找节日，传统节日。一年呀，十二个月，找出这么十二个传统节日来。谁说的？他说的。十二个干嘛呀？就是啊，就咱不仨人呢吗？对啊，那得找24个。这跟仨人有什么关系吗？仨人一人喝8个呗。你听听啊，这24都什么节？不一定对啊。
春雨折春惊谷天，夏满芒夏暑相连，秋暑入秋寒霜降，冬雪雪冬小大寒。我明白了，虽说是少俩，但是二十二个呢。我明白您这什么立春呀、惊蛰呀、谷雨呀、芒种啊，可不是吗？好，我们呀能找二十四个，能找那么些个，能找二十四个哦。立春、惊蛰、谷雨，对，你要等会儿吧。你说这是农民种地用的节气，对，我说的是节日，他还非得日。节出息不了了，节日节日节气，人家不要这气的，人要那日的。什么日？节日？谁是节？没有谁。你明白没有吧？明白了，基本上就是这意思。节日？什么叫节日？这会儿您说那个，就那刚传统的吗？传统的。哎，比方说，说这个正月初一，正月初一，春节就是节日吗？正月初一，春节这算行。行，那咱们就开始得有酒，现在得有酒。好，酒。哎，我这有酒。哎，您他带了。哎，你看，对，这是高脚杯啊。你是不是孙悟空啊？我说兄弟，这不叫酒，这叫什么酒啊？不是，咱得说好啊。嗯，这酒你看着。他这个危险就在这个地方，你知道吗？这回你先留一会儿。哎，他已经啊是斟满了。不是，那什么是酒啊？酒那玩意儿你还能科研完了吗？你们说的啊？哎，你嗨，不是就这？对，你别举他。哎，看到没有？啊，这个就是酒。哦，这就是酒，这就是酒。这，哎呦，怎么了？这不能动啊。这已经倒满了，你要一蹲就洒，一碰就流。好，这不能碰啊。他说这就是酒，一蹲就洒，一碰就流，这就是酒，这就是酒。那我问问啊，哎，你不明白？我不明白啊。你说说，我不谁先说呀？不，我裹一脖子，我说这酒怎么喝呀？就是啊，这酒怎么喝是吧？这酒怎么喝呀？哦，你不明白这个？不明白，这酒怎么喝啊？这酒啊。就这么喝，哦，这酒就这么喝，哎，哦，这么喝，那说就这么喝，那谁先说呀？谁先说？那得说，谁说单月啊？谁说双月？谁说单月？谁说双月啊？得这定下来，咱说谁先说？对呀，啊，谁说呀？咱问问他，咱让他说单月，他先说呀，那叫问问他呢。啊，他先说，然后咱再照猫画虎，好，行不行？好。您占单月，我们占双月。您占单月，您说完了，我们一照猫画虎，我们也就说出来了。你就别说出来了。啊，我不是实诚吗？你别说出来了。好，我占单月。您占单月。哦，我占单月。我问问啊，他如果说单月他说上来了，嗯，怎么办呢？他说对了怎么办呢？单月要说对了怎么办？这我不明白呀。你不明白啊？你也不明白。我当然不明白了。我说单月啊。啊，我说对了，这为政令。嗯。可喜可贺呀！哦，敬酒三杯。他说：“这位政令，可喜可贺，敬酒三杯。怎么敬啊？这酒怎么敬啊？你不明白？不明白，这么敬，您垫着吧。”他说：“就这么敬。”我还不明白。不是你怎么不明白？我不，我不明白啊！要说也，我去。我有点不明白啊，半天我都没理解。他说呀，你先等会儿，儿子先别玩那个。你说你哪不明白？不是我说这什么意思？你别问这个。我说不明白，他说那个话啊，他说呀，就说谁说单月说对了敬酒，那要谁说错了呢？这问的对。对呀，要谁说错了呢？哦，你不明白谁说错了？是，说错了为乱令，嗯，罚酒三杯。他说这为乱令，罚酒三杯，怎么罚呢？怎么罚呢？就这么罚。好。哦，他说就这么罚。我还有点不明白。哎呀，不明白，什么没玩我了七杯呢？
咱明白了。行，明白了。明白了。没有什么要问的。明白了。没问。明白了。那我说单月，该您说了。那我先说，行吗？行也行，我先说了啊，别犹豫。哎，咱们来，正月十五元宵节有这节没有？正月十五元宵节有这节吗？有。有，你问的怎么办呢？有怎么办？政令啊，好，可喜可贺，敬酒三杯。敬酒三杯。政令可喜可贺，敬酒三杯。好，哎呦，别。这不能动！为什么不让敬？这是政令不是？是啊，我说的不是？是啊，我说了我敬酒，你们喝呀。你说对了，让我们喝，你们喝。那一会儿我们要说对了呢？我喝。这话你说的？我说的。那现在谁喝呀？你们喝。喝。不是，怎么咱喝呀？一会儿咱说的是他喝呀。对。对呀。咱先给他后袋堵死。对呀、啊，堵他嘴呀、啊。对，我们喝，喝吧，喝，来喝。玩的就这么举起。哎，该二月了。二月了。二月，你说吧。啊？不，二月你。您还是没明白。你不明白，他是一个人，咱是六个人，他一人斗不过咱六个人。乘以二了是吧？不是，现在是一人占单月，一人占双月啊。他占单月，咱们占双月。该咱说了，就是咱们你就记住了，他弄不过咱仨去，是不是？咱仨人，对呀，咱再笨，咱仨人，就是啊。二月二，什么节？龙抬头，什么节？人的什么节？抬头节。没这节，别说没这节，我理发节问他有没有？理发节，你说有这节吗？没这节，根本就没说没有这节，没这节怎么办呢？没有怎么办啊？乱令罚酒三杯，好，罚酒三杯。你看，怎么能动？又怎么了？你别动！我跟你解释完，这乱令懂吗？我知道。你过来。乱令不罚你吗？谁乱了？你们乱了！乱令罚酒三杯，罚你们。合着我们说错了？对呀、啊，就罚我们。当然了。那一会儿你要说错了呢？我说错了也为乱令，罚我。你说错了罚你。我喝一会儿，这回罚谁？这回你们喝，喝去。不是，怎么又咱喝呀？你看这回啊，是咱说错了。我知道，咱说错了吧？这罚咱一会儿，他说错了，咱就罚他呀。对，咱堵他嘴啊。对，咱刚才堵一回没堵住，这三儿不够严实。对，罚我们，喝吧，喝。哎、好，我觉得也好，好酒。该谁说了？该三月了。三月该我说了吧？三月初九寒食节有这节吗？我问，三月初九寒食节没这节吗？有，真有这节？有啊，那怎么办？这寒食节不知道啊？我给你介绍一下，嗯，这天啊不能吃热东西，都得吃凉的，这是纪念介子推。哦，反正你就说有就完了，我不听你介绍这玩意儿。来，喝，该你喝了吧？我知道，一直就该着我喝呢。哎。三杯，有怎么办？你问问他。我都喝完了，有怎么办？喝完了，告诉我怎么办？不是他，我挡着他没看见，是吧？来，不是该谁了？该我吗？不是，该你。我说两句。四月，我帮忙吧。四月，你看，刚才他说的不对，多些吧。二月二，你看他都够二的。乘以二，有的四月，嗯。4月28，你听我们这日子，4月28，什么节？人问什么节？乱穿纱，什么节？穿纱节，没这节，那怎么办？喝，这应该吧？应该。没这节怎么办呢？我锤死你！我
找回瞎子来。这都跟你交往好的呀，听响的听不见的，没看见，啪啪喝完了都，多新鲜，我这嘴急着呢。来来来，该我了吧。五月初五端阳节，有这节没有？我也甭问，我还没问这就有了，有没有？五月端午吃月饼的日子，对，有就有啊。什么意思？我呀，我都不惜说你呢。有没有？有，长虫节嘛。政令吗？长虫啊，政令吗？好好，五月有怎么办呢？该六月，该六月，这么快，六月啊，听我的吧。六月，要不你上来。什么节？什么节？看古秀。看古秀。我问你什么节？人问什么节？古秀节。古秀节，没这节。人说没这节。没这节怎么办呢？得有这节啊！得有这节。得有这节呀、啊！有啊，有这节。六月能那么个小曲吗？什么小曲？六月六看古秀，春打六九头。对对对，还有这么小曲吗？六月六我看古秀，我春打六九头啊！大妹说我。又改愣惯了，怎么样？这酒好喝吗？好，好，好，这酒怎么样？这酒真不错，真不错吧？就是有点上头。要我给你换点低度的？不不不，这好，这顺了口了。这个你记住了，他是一个人，对，咱是仨人，好，他一个人永远闹不过咱仨人。我看我一个人永远闹不过你们仨人，闹不过，反正，哎，俩爸爸，咱都喝了小半年了。咱是让他喝一回，后半年全是他的，后半年全灌他，怕什么？咱仨人，你知道吗？他一个人闹不过咱仨人。是是，我都说完了，这是该七月了。七月，七月，该我说了吗？七月该你了。我俩都要喝毒，喝多了我。七月该我了。哎，七月，七月七，七巧节有这节没有？喝，我呀也不问。有，我说你怎么样？有，哎、好好。对呀，有怎么办呢？有怎么办呢？要不你来啊？有啊，您补张票去。七巧节就叫中国的情人节。我呀、啊、不听那个，有这个，这我已经喝完了啊、嗯。在八月，八月你来。八月，听我的啊。八月初八，八月初八，什么节？什么节？蚊子嘴开花。蚊子嘴开花，这什么是节呢？开花节。这玩意儿，去找人没擦就落上了。躲开吧你！这什么玩意儿？蚊子嘴开花，开花节，那都不对。我这是有开花豆。我跟你说一个吧，啊，八月，八月十九，八月十九，什么节？什么节？我的生日。他的生日。等等。这俩神帮忙的，二月二龙抬头，四月二八乱穿纱，六月六看古秀，到八月这孙子生日，你活了活不了。八月我自己找，你一说有，他就算喝上了。八月十五中秋节，列位有没有？哎，喝酒，喝几杯啊？三杯。我就喝两杯。怎么就喝两杯啊？你刚才蹲洒了一杯，两杯也得给我喝。我就喝一杯。怎么又喝一杯？你刚才又碰洒了一杯，一杯也得喝。我怎么喝？我怎么喝你就怎么喝。你怎么喝的？我就是这么喝的。我一杯都不喝了。怎么你替我喝了？你也来一杯吧。